你实惠的。在大城市没有实力，只能干体力活了。电费怎么这么贵？快赶上房租了！交完电费只能吃得起泡面了，头好晕啊，应该低血糖了。回老家调养一段时间吧。上个月回老家了，还有这么高的电费，电表一定有问题。猴子，我的电费不对，我已经报警了。你怎么是这么多？你因偷电被逮捕了。